太棒了吧，好翘哦！再看一次。首先拿凡士林涂在这边我们的假睫毛处，见证奇迹的时刻发生哦！我刚才就觉得哇，太酷了！这是我刚刚测试的这个眼镜，现在换这个眼镜测给你们看。这样子拖上去，现在有没有看到？不要翘它，按照你平常假睫毛的方法，不要翘，挺住。OK， 起来，看这么翘，只要翘它之后再刷睫毛。很翘哎，好翘，也不会不舒服哎。